看到心仪的名主播就在眼前，小朋友把握机会争相拍照，希望自己长大后也能像他一样。为了帮助小朋友探索未来，光之爱全人关怀协会特别在三光教会举办小小主播营体验活动，邀请新北市议员参选人也是前华视主播彭佳云担任讲师，吸引大批家长带着小朋友参与办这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。最主要是要帮助每一个小朋友在他们在年纪还小的时候，他们能够有更多元性的一个发展，透过主播这一个很好的一个课题啊，帮助孩子能够有一个目标跟方向。我自己是在国中的时候就立志要当记者当主播，那当然后来呢也是一路往这边来努力，最后呢真的如愿站上主播台，也在媒体界工作了13年。艺能界大哥大于天也受邀担任神秘嘉宾，除了传授小朋友面对镜头的 PEPPLE， 也大方接受小朋友的访问，妙语如珠的应答笑翻全场。我虽然怕母老虎，但是还是喜欢母老虎啦，因为没有办法，就被母老虎就咬住就不放啊。哎呀，你知道母老虎是谁吗？怎么讲悄悄话？哦，就是家里的老婆了吧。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教育方式，比如说你小时候就可以让他感觉到说你以后可能要做什么东西，可以让他有这个定性，然后往自己小时候的目标向前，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示范。其实现在很多小朋友呢，可能不知道在求学的时候还不知道自己要往哪一个方向走，就像于天宇大哥说的，希望透过这个小小主播营的活动，让大家多方接触各式各样不同的职业，可以找到自己未来的志向。那也希望勉励小朋友，让他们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体验，然后让自己找到未来的路。在选战紧张忙碌之际，彭佳云仍愿意停下脚步，跟小朋友分享自己的经验，关怀下一代，提携后辈的做法，让参与的家长们都给予高度肯定。小小主播营，耶！凯擘大台北数位新闻，罗如虹采访报道。